早安，已经听到你在尖叫了，对不对？今天是我们来，哦，倒着走，这是我们来的完整的一天。今天我们有很多快速通关，所以呢，我们不用太早来排队，也不用抽整理券，因为想要玩的，我们是买七个，快速通关哦，所以一点都不用担心，因为他时间买的时候就已经排好了。现在我们要入场，因为我们不是排那种八点的时候，所以一点都不用跟大家人挤人的时间，我们可以慢慢的、慢慢走进来。现在真的超冷，哦，我的天哪！而且是主要冷的原因，是因为风好大。你们看看我们现在在哪里？我们往这边走一下，给大家看我们在哪。后面是他们今年圣诞节用的哦。但虽然已经过了圣诞节，那我们现在第一个要去做的是蜘蛛人 Spider-Man 的快速通关，它是10:10开始，然后现在还没开始，所以我们就慢慢走去，慢慢玩。然后这个头饰是昨天我们买的哦，然后小豹也有买一个给大家看， Donkey Kong， 它是 Donkey Kong 的，我觉得其实挺可爱的啦。啊， Spider-Man， 已经看呀。哎，还没开始玩你就开始 rest， 那我们不是才刚开始吗？这里真的做得好美式哦，好像觉得在美国，但是明明我们现在在日本，会有一度觉得好像我们是走错的地方。哎，我 why don't we go to see Spider-Man shop？ 我爸呢什么都不要，他只想要 Spider-Man 的东西，就知道童心。Yeah， I know。Let's go see what is in there。看有什么？哇 ！You want the new thing already？ 哦，还有内裤哎！我们昨天没有来这边。I think it's like a map or something。哇 ，tons of shirts。这衣服太可爱了吧！如果有小男生来这边，走不出去，我讲肯定走不出去的。这太可爱了。这种哦，虽然说我不是蜘蛛人的迷，可是也太可爱了吧！拉面，这很可爱，你看，好美。其实我们以前买过，以前就是买过，曾经来玩过周边。这 Universal Studio 的球很可爱耶！哇，人好多。人好多，小豹现在已经眼睛花了，不知道买哪一个，因为他有段时间超级喜欢 Spider-Man。 Is this a bad Spider-Man？ Wow， This is so cool。 Wow， 这个超酷的。 This is so cool， I think we should get one for Abba。 Get one for Abba and get one for How many keychain do you need？这个爱不释手。我们刚做完 Spider-Man， 好玩吗？ So good. So good. It feels so realistic. It's like Spider-Man's like right here. 因为 Spider-Man 呢，今年1月23号就要关闭了哦，因为他们好像有 license 的问题。然后这是大概我们这辈子会最后一次做 Spider-Man， 然后真的很好玩，虽然很想推荐，可是如果一月底以前你们又会来玩的话，那就真的超适合，是很好玩。只是我来之前已经先吃了晕车药了。真的很晕，你知道吗？因为他们会一直这样转来转去，转来转去就是很晕。所以还有我刚刚已经先吃了晕车药，所以真的没有晕，可是还是会有点晕的感觉，只是不会到吐啦。然后现在呢，接着我们要去哈利波特的，我们刚刚从进去排队一直到玩完那个整个设施出来，大概才8分钟，因为我们买了快速通关，完全没有等。然后排队大概只有排1-2分钟，然后就到我们，很快。然后他还有照片什么，我觉得真的要买快速通关。那因为我们是买快速通关7项的游乐设施哦，所以呢，有一些我不敢玩的，我觉得让小豹自己去玩，那很可怕的，就让他自己 handle， OK？ 好了，走了，我们现在进来和哈利波特啊，里面整个音乐、整个气氛真的是超级哈利波特的感觉。突然从 Spider-Man 到这边来，就有点不太习惯哦。现在我们在排队拍照，因为有那台车，我没有看过电影，但小豹说他想要拍照，所以我让他拍个照一下。等待拍照的小孩，就是这一台车。
拍完了，接着我们走去哈利波特的城堡，耶、yeah ！哇！哇！哇！看小豹的脸，哇 ！Are we Harry Potter？ Oh my God！ The train！ 啊！哇！You stay here. I just want to see the powers. You want to see what their power is? Two, three, Gryffindor. Very nice. What? No powers. Not in here. 决定先进来这个小店里面，看看它里面卖的是什么东西。Let's come. Oh. 哇。哇，那个 butter beer 在这里耶，我好想喝喝看哦。好，先进来看一下店里面卖什么，再决定，因为我没有时间。哇，there's tons of stuff. Oh, so cute. This is so cute. 这个好像是卖糖果的店哎。It's not in here. Okay. Never mind. This is not the shop. 哇，那个鸟刚出来一下。I think it's inside here, the shop. 是这个 shop? 哇，好酷哦。Oh, so cool.我觉得我好像比小豹好像还兴奋一点哎、欸，怎么会这样呢？我找到了，就是这个，我那天在找他的店。Theo, come in the other side. I think. What is this? They're moving around. That's crazy. He has teeth.Cool eye. That's cool. That's like the car, like the pen and stuff. Oh my the. 那个叫什么 butter beer? 但是这个是没有酒的哦。然后我选的是冰的，因为它热的里面好像有肉桂跟姜，但是小豹不敢喝姜的，所以我就选冰的。冰的好像没有。知道是什么了？下面呢有一点像是姜汁汽水，然后上面就是我们台湾的那个奶盖，它完全不是啤酒，但它看起来真的很像啤酒，对不对？超像。Wait a second. It's not beer. It tastes like. It's like a cider, like soda, right? But like cream on top.So good, but that's so weird. 这个真的很妙。这个我刚看很多人在喝，我以为是啤酒，但它不是。然后我跟你讲，今天因为是很早，所以你们看它现在那里排队的人非常的少哦。还好我们今天是排队少的时候点，这等一下下午一定会人超多。不好喝，你为什么一直喝？是好喝还不好喝 ？I have to figure out the taste. So weird. 帮小豹买这个，因为他实在是太冷了，所以我帮他买了一个围巾哦。然后反正以后是那个 Halloween 的时候也是可以用，所以我想都无所谓。Are we supposed to go to the ride yet? Not yet. When do we go? Soon. 然后我们现在东走走西走走，先看一下。哇 ，Look at that castle. I know. I said, "Can you go inside?" So cool. I want to go inside.Well, I think we are going inside. We'll take two rides in Harry Potter. Wow. 它好像有一个，这边有两个设施要做，一个是有点像 3D 的，好像，然后一个好像就是云霄飞车哦。但这个云霄飞车很多人都不可怕，但它的不可怕是不是真的不可怕？我不是很确定。他们的种类好多 ，Oh my god.这个人刚刚本来说不要，现在又说一定要买，到底是怎么样？
Which one? What is the difference, though? They all have special abilities. Special abilities? I don't know. Which one do you want? Huh? Harry Potter? We have 40 times of the one. Oh, that's too many. Yes, but 50 times. The only 10 is 20. Oh, so okay. If you want another one, you need to go to store. Okay. Oh, okay. Okay. You want just Harry Potter one? Okay. Let me get the Harry Potter one. Okay. My Harry Potter is mine. Yeah. Thank you. 我用的是 J 卡。哦，小包现在超兴奋。刚刚一直说不要买的人。还有一个表演，三只青蛙。The frog is moving around. One, two, three. Gryffindor. You wanna go take a picture? Here you go. Okay. Gryffindor. Hello there. Excellent. Hogwarts on three. One, two, three. Hogwarts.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joining us. You have a three frog with you. So cool. How is your Little question? Yeah, no. How is your Harry Potter Forbidden journey? It's a little bit dizzy. A little bit dizzy? Yeah. 每个人都说超晕的。然后呢，现在我要先带大家来玩一下魔法。然后魔法完了以后呢，我们要先去休息一下，然后接着要去玩云霄飞车。How do you know? I don't even know it's here. You see the map? Yes, it's Aquaman. Maybe I should go like this. Okay, it's here.Pasta. 那里面应该就是肉酱。哦，白色。哦，外面应该是蔬菜。耶，这一个是700块日币。下に向けて練習しましょう。
吃中餐哦，那因为实在脚塞太狠了，今天整个已经在这个区域塞太累，所以我们就进来哈利波特的餐厅里面吃饭哦。然后我们就点了一些就是他们里面的餐点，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点什么。它整间店里面的感觉就是很就是他们那个电影里面吃的类似的东西哦。然后我点的是这个 stew， 是有面包跟马铃薯，还有这些比较英式的料理。那小豹点的是猪肉的，应该是猪肉的。然后他选择呢，你觉得今天的好玩吗 ？You take three rides so far. Which one do you like the most? You still like the Spider-Man? That Spider-Man looks so real, right? That's why I like it. 可惜 Spider-Man 要关门了。OK， 我们准备来吃中餐了，要进来大白鲨了。这个我们排了大概应该快十分钟吧，还塞得到。然后它就是会默默到有一点点像潜到水里面的感觉，很多小朋友来搭，所以应该不是特别的可怕，我觉得应该 OK。我们现在来侏罗纪，那因为我们的快速通关没有这个，想说进来看一下，然后他今天我想做的他也没开，就想说进来看一看而已。我们现在刚进来一个餐厅里面坐着哦，因为实在刚排队脚在站太久了，然后呢现在因为实在太冷，然后我们下一个的 Mario 的那个入场券是5点，可是现在差不多是快要4点，所以我们有一个小时，所以我想说坐着先休息一下。然后呢，我们就进来，因为这个附近有餐厅，离得最近的是侏罗纪，所以我们就进来侏罗纪哦。然后你看这个超可爱的，给你们看，侏罗纪有一个这样恐龙蛋的哦，超可爱，它里面有一个恐龙的巧克力，看得到吗？超可爱。然后我点了一个乌龙茶，小豹说要吃那个叫什么薯条跟水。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先休息一下，等一下继续努力。现在最后一个马力哦，哦，超冷！我们现在跟小豹两个已经冷到全身都在发抖。现在最后马力哦世界结束，我们就结束了今天所有的行程了。超多人 ！Oh my god, this is Yoshi. Yeah, Yoshi is right there.You pick, you come to the right side and see which one you want to get. 我要帮他买手环，让他选 which one you want. I want to get that very colorful one. Which one? Mushrooms? Yeah. You want the, this one? 哦，这个粘在一起。哦，这个怎么粘在一起？哦，英文。好多哦！我现在请他帮我把盒子拿掉。I'm not getting any. I don't need it. 他现在帮我把盒子拿掉，小豹可以直接玩。小豹现在正在 ，Let me see. Wow. No, no, no. Theo, go use the other side. No. 准备走进去。Yeah, it's real. Mario. They're going inside.Mario World. It looks so real. Whoa. Where am I? Mario World.
If you can catch that. Okay. Wait. Hmm? Why it doesn't work? Wow. This is so cute. Choco. Choco hit you. You need to get a key. See, there's a line. So long. You want to wait? Okay. Let's go to do the thing. We should go to do the. 真的人超多，超多多到，我现在已经开始怀疑人生了。每一个都是人，一个。哦，跟他打，跟他走。OK。That's weird.冷冰，我们现在环球全部出来，然后现在来 Shake Shack Burger， 因为呢，我们没有这附近呢，现在所有都好多人哦，就发现只有素食的话是最快翻桌最快，然后很快就可以点，所以呢，我们就想选一个在台湾吃不到的东西，所以我们现在来 Shake Shack， 然后最后呢，小豹还是去坐了云霄飞车，他去坐那个逆转的那个，然后他跟我说这是他所有整个旅程中玩最刺激的一个游戏。那我们现在吃晚餐，等一会儿见。早安，我是凯蒂，现在是我们在日本的最后一天哦，然后现在看起来非常累，是因为昨天晚上我连回到旅馆我都没有拍，都是因为实在太累了。累到已经有点崩溃的状况，所以我们昨天晚上两个回到旅馆大概是8点多，我们9点就已经洗好，然后准备去睡觉，然后直接到今天早上哦。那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关西的机场，准备要回家。你觉得这次的旅游好玩吗？好玩。好玩。那哪一个最好玩 ？Korea 好玩还是 Japan 好玩 ？Japan 好玩 ，Korea 不好玩吗？哪有，你不是跟朋友出去玩，哪里有 nothing to do？ 哪里有 nothing to do？ 他在讲什么？明明跟朋友玩这么开心的不是你吗？来到环球已经忘记了他在韩国跟什么朋友玩了。I can't really say because I like the roller coaster and I like my friends.好，然后我们这次旅行呢就到这边，我们8天的旅游今天又结束，准备要回去台湾哦。那我们下次回台湾见喽，拜拜。